各位乡亲，大家好，我是詹美官，欢迎收看今仔日正月初三的南投新闻。规定要打造南投县成为观光大县，提供更加好的旅游服务品质。官府经过半年的筹备，今仔日伫南投县政府的综合大楼来进行南投县风景区管理所的启用告白仪式。将由这个专职的单位来管理风景区的设施，以及行销推广甲资源连接的工作。万公的单位南投县的观光产业带来新的契机。请揭幕，恭喜！就向着打造南投成为台湾观光首都的目标，县政府成立的风景区管理所宣布着正式启用。南投县的观光资源丰富，加上县政府投入着各种硬体建设，为亲近高空步道、水龙瀑布景观平台，甲现在长了时间的信义双龙吊桥加等等，希望讲透过着南投县风景区管理所来整合着资源，提供着上好的旅游服务品质。只要纳入来管理啊，所以我们事先呢、成立风景管理所啊，直接跟我们所有的观光旅游业的业者来这个联系啊，尤其啊，将来在门票套票的计划方面呢、还有啊，这个购票啊，用 APP 的方式啊，我们都要透由风景区啊管理所啊来管理。包括着真侪位管理员，也有观光旅游业者来出席着各办仪式，肯定县政府的用心，出席业者做会变观光。旅游人数一直来增加，伊嘛相信风景区管理所的成立有较侪正面加分的作用。在以后，我们南投县的一个风景区的一个管理服务都会更升级，因为我们有专责的一个机构在服务跟管理我们这个各地的一个风景区。那么把我们南投县整个风景区来做一个串联，那有更充裕的人力呢，来从事南投县各个风景区的一个管理哈。那特别是现在新的建设越来越多哈，像包括瑞龙瀑布也马上要开放哈。那接着虎头山的县级风景区呢，那中央很快就会核定。像观光所都在现在。那么关于风景区管理所，属于观光处的二级单位，管府表示。未来会为游客提供着安全多元化的佚佗环境，以及深度的旅游行程。记者林明新采访报道。